给我俩。你去把那缸拿过来去，回来给你去拿缸去。行吧？这不行吧？我教你玩好玩的。走。你要干啥呀，哥？土大炮玩过吗？有。看着啊，啊，把它点着了，放下去，通。老弟，这回咱俩来个双响炮，来一起点。也行。老弟，咱俩换个玩法。还有玩法？你把这个放地下，放地下，放地下。然后呢？然后，啊，哎，点了我就够。哦，知道了。那我点了啊。点。好了。完蛋了，哥！这完蛋了，这坏了呀！整啥了呢？你挺好个缸，你非给你整坏了，这不是崩坏了吧？挺好个缸，天去！都赖我。挺好个玩意儿，给整碎了啊！你俩一天是真没啥玩的呢。坏了还拿它干啥呀？赶紧整饭吧，都饿了。等着吧，我给你整。太香了，这也。这玩意儿还能这么吃，真香！我发现你是真有招啊！啊！哎呀！我去，这也太香了！这就是惬意的草原生活。有想来草原玩的朋友，请关注我们草原3结1，我们哥仨在草原等你。